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梁峰啊，今天又来到我们农村的狗市场啊，看看有什么小狗。有个很亮的五黑。喂，还是一根树的。加十。哈狗啊，这里有一条小黑狗。还可以跑板。老来看一下你家。公的哪个？母狗。母狗啊。马。它也是，你看。舌头很黑。哦，全黑色的啊。可以拼图也。胆量够不够啊？胆量够，你看看，是不是？啊，不叫的，是不是？胆量要够，一根树的，一根树的，真的，一条树的了。还没真的？不骗你的，是一根树的了。我看清楚一点，你不要骗我。不骗你，一根树的不可能吧？真的，一根树。哎呀，是。你的哪条？我看清楚的。哈，海南台的根。就算你打架台了，你挺人。就一根树，真的是一根树的，清不清楚？是好像是一根树的，我看清楚一点啊。这条是，真系喎，真的一根树的。呢条根你说出来，我睇得冇？你都睇得到啦。正系第二次见到一条树狗。哦，这个老师傅说，几年了？五年，差不多六年了，就看过第二个是。他说买了几年的狗了？这个是第一期。差不多六年了。啊，六年。第二期看见是一根树的。啊，如果按照像狗精的说法，这条一龙二虎的，就是狗王啊。大家说这条有没有可能是狗王呢？啊，欢迎评论区一起交流啊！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